位佇個小東路地下道邊仔的宜居小東社會主體，唔定面對台南公園，而且距離火車站甲個生態攏真近，環境甲個交通相當的利便。為了確保工程的品質甲個後續入大的安全，市長黃偉哲日前協同副秘書長林榮川，甲個設計建築師林祖明到場現勘，並且來開箱，希望早日提供民眾來入大。宜居小東的一個社宅，那這個地方地點非常好，就在小東地下道上來。那小東地下道現在在鐵路地下化之後就不存在了，所以這個地方可以說直接交通四通八達，是縫合都市的第一線。那也是在台南公園的正對面，所以非常非常好，距離車站近，距離成大以及成大醫院以及這個公園都非常方便。那這個地方首屈一指的這個社宅。那我想很多民眾現在已經都迫不及待想要趕快盡速來這個搬進來了。領到使照之後，可以提供給市民朋友們。那台南的社宅政策，事實上從賴清德總統擔任市長的時候開始規劃，我們現在開始一戶一戶的完成，現在是收成期。那也非常謝謝大家的期待，我們一起努力來讓這個社宅變得更好，讓台南更宜居。副秘書長兼都發局代理局長林榮川表示，宜居小東是市府主辦興建第3座的社會主體，一樓設入幼兒園、日照中心、甲日店鋪的空間。到今年1月12日雜誌受理，申請的就有3150人，目前正進入資格審查，後續將會照順序辦理通知民眾來補證資料、評點甲日抽考。這屆招組的戶數總共376戶，預計搶組會用講是相當的激烈。台南新聞連延根採訪報道。